家好，我是婷婷老师，今天要和大家说说端午节。那在古代，中国北方把农历5月5日称为恶月恶日，因为这个时节啊，天气炎热，毒虫滋生，大家很容易中暑生病的，所以就有了喝雄黄酒、插艾草等等辟邪驱毒的仪式了。至于赛龙舟呢，也有利用龙舟渡江，快快送走灾邪的意思。所以呢，端午节其实是一个驱瘟避疫，希望大家远离病痛灾害的节日。那么不喝雄黄酒，我们来吃一口粽子，平安过节吧。yummy！ 哎呀，祝大家端午安康哦！